我们王总说只见一个人，见说话管用。的去哪儿啊？跟我走就行了。嗯、行，我去。这边，手机拿好了。嗯。 你男人是个爷们儿，汉子，我喜欢你。<laughs> 这是什么？买卖合同，我买下这钢厂的合同。你想买什么东西？ 花多少钱，都得跟我谈。在这个厂子，但凡落在地上的，都是我的。那些废铜烂铁看上什么，随便拉走，给不给钱的都好说。但是，记住，但是，不该你瞎操心的，别瞎操心。办完正事，马上走人。我走了，他们就能不跟你闹了吗？ 您要解决的不是我，许半夏呀，你啥都不懂。那块地皮是我拍卖下来的，给他们的养老金、补偿款我都已经发放完了。我该做的我可都做了，我该花的钱我一分都不少。可是我的人一个都进不去，他们不肯走，这事怪我吗？那你为什么不跟他们好好谈谈呢？光靠给他们断水断电。 找几个彪形大汉天天堵他们，这能解决问题吗？你傻不傻呀？啊！我谈的是生意，他们谈的是感情，跟那个破钢厂的感情，这是两码事儿啊！他们想让这个厂重新的运作起来，你认为这可能吗？他们这些人几代都生活在这个钢厂里，这是他们赖以生存的根本。但是他们现在连最基本的生活保障都没有。 这是以断水断电造成的吧？不可否认吧？你有去看看他们现在生活环境吗？你有去听听他们的想法吗？你能花上亿去买个土地，为什么就不能为他们的将来考虑一下呢？为什么考虑他们？我的损失谁考虑啊？你考虑吗？我告诉你，徐半夏，在这之前，他们本来不打算告我了，可是你来了之后，又把这些破事掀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 王总，你说的没错，我就是来买设备的。你要是能低价卖给我，我感激不尽。但是，家属区的困境你得解决，恢复他们的水电，给他们最基本的生活保证，否则，我陪他们告到底。 的水电，你能保证他们不再闹事儿了吗？这我不能保证。你看，你看。但至少我可以保证你们的矛盾不会再激化。你想一想，你现在也是寸步难行，不是吗？ 我给他们通水通电，徐总啊，你也帮我说说话，跟他们说一说，把我拖死了，对他有什么好处呢？这补偿款不是我定的，那是那是国家定的呀。补偿款的事再说，我什么时候能去看看设备？哦，这个好说，我马上让我的秘书陪你到工厂看一下。你喜欢什么设备，随时拉走。那说好，我就带着当地的工程师一起去看。啊<好>，别为难我们。你放心。 那咱就说好了啊！祝徐总不虚此行，生意兴隆。徐总，这台电炉设备是建厂的时候就在的工程。 你们别看它老啊，这里边的温控、吹氧和控制程序，都是从德国进口的，也是当时最先进的，可以说，是国内当时同等同类的产品当中，领先近三十年的产品。我不知道你们厂的这个电炉啊，到底是什么样，但是我建议你，最好能把它拉回去。 因为现在首钢和宝钢，至今用的都是和它同时代的设备。哦，还有这台连铸机，是当年我和老冯亲自到苏联盯着运回来的。我们看着它装箱、上船，当时那心情啊，真是激动，记忆犹新。哎呀，你还提当年那事儿呢？ 哎呀，徐总啊，你不知道这个人呐，是很不适合于坐船的人。那时候啊，他就是争着抢着非要去。这一路上啊，你说老风把你嫌弃的，你吐了多少回？这些设备，当时是我们国家第一次进口设备，就落到了我们厂。你说那是多争脸的事儿。特别是这台机器，进厂的时候就是我亲手接管。 他和我们家小四儿的年龄一样，可以说，他的每一颗螺丝钉我都非常清楚。现在想想这些，仿佛就像昨天一样。我以前老说啊，这连铸机啊就是他亲生的。我们家小四儿小的时候、啊、生病，他是不管不顾，哎，他当没这回事儿似的，一点都不上心。你要说机器设备有问题了，哎呦，他是急的呀。 吃不下，睡不着的那个闹心呐！哎呦，我们小四儿啊，小的时候就在这个厂里头长大的，整天整着一帮孩子到这厂里头来玩儿。哎呀，这时间过得可真快呀！你看这一晃啊，孩子们都长大了，这小四儿都当上工程师了。这突然厂子了，虽然政府安排了转业，可小四儿这帮孩子学的本事，哎。

他是负责高楼维护的，老梁是负责技术指标检控的，他的儿子小梁是跟我们家小四儿同班同学，也是到德国去学习技术。这些啊，都是我们厂里边的个顶个的能手。啊说明书找到了吗？说明书没这儿找着，其他的都在这儿。哦，没关系。这是我的工作日志，里边记载了所有设备上的一些问题，您拿回去看。 还有，当年我在苏联学习的时候买了这两本书，现在在国内根本就找不到了。有些重点的地方用中文做了翻译，可能字写的潦草，就凑合着看也送给你，这都是您的毕生所学，我都不好意思。收下吧，我跟他们大家也都讲了，把他们身边所有的图纸和资料都给您带上，把他们拿给您的工程师，他们一看就懂。 啊！你搞得像嫁闺女似的。徐总，这设备啊，三分用，七分养。要说淘汰，应该淘汰我们这些老顽固，不应该是他们。他们遇到了您，算是有福气了。喂，胖子。你干什么呢？我能忙什么呀？ 你们都不让我忙，我就忙着在医院、在家里打针、吃药、治病呗。小童呢？他忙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他跟野猫干什么了，好像最近老往车队跑。看样子，他俩好像是闹点矛盾了。行，还有心思吵架，看来是过得还不错。你在那边怎么样啊？你突然给我打电话，是不是那边有什么事儿、啊？没事就不能给你打电话了吗？你少来！ 你我还不知道，每次一有心事儿就跟我东拉西扯的。说吧，到底怎么了？嗯，我是有点事儿想跟你说，但是我还没想明白，还一直在纠结。难得你给我打电话，那我就给你汇报汇报，我最近在干什么吧。 你在干什么？其实，周倩是婚托，我知道，你也知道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喜欢就好。我拉着他去拍了张照片，结婚照，拍的挺好的，我很喜欢。 我活不了多久了，我知道。你也早就知道，这就是命。既然是命，那就想干什么干什么，只要我高兴就行。 我现在算是想明白了，没有什么事儿比自己高兴更重要。行了，我挂了啊。 我回来了啊，机票买好了。哎，你不用收拾的这么早啊，明天还有时间。我收拾的都是你的行李。教练，我想了想，还是你先回去吧。为什么呀？事情不都解决了吗？我现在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东北的那些技术员工、工程师们，你也都看到了啊。 未来我要建新钢厂，肯定会需要这样的人才，所以我想把他们都带回去，这样也能根本的解决他们的问题。只是这还需要点时间，所以我再多留几天。好，那这样我也留下来陪你。我不知道我会在这待多久。小陈现在病得越来越重。 小彤那边也一直在跑他的车队的事儿，这俩人在那边我也不太放心。我觉得你回去，也正好帮公司主持大局，我也安心一点。钢厂集妙的时间也越来越近了，五件事他们可都没闲着，他们干什么我可都知道。咱们俩别都耗在这儿，得先回去一个。我就是担心，我知道你担心什么。 你放心，我会注意安全的。要是他们真的故土难离，我也不会勉强他们的。我就回去了。你啊哎，我怎么觉得，我这约法三章，反过来了呢？ 啥？约法三章啊！徐总。嗯、好好啊王老板，你把我约这儿来是什么活动啊？啊哎、打猎。来，拿着，拿着，来、啊，这手拿好。哎。 枪口千万别对着人，我不会，我不会这个，没试过吧？别紧张。这个呢是保险，啊、这么一掰就开了。啊啊啊、这是子弹，放进去。好了，啊、随时可以开枪。呵呵来，我不会这个。没事，开一枪就会。说说吧。啊、你为什么突然决定留下来跟我作对啊？ 是对我上次的条件不满意？你想我怎么回答您？我不是想跟你作对，反而我是想帮你解决麻烦。你知道吗？在这之前，他们根本就没有心思找我的麻烦。我也是按照你的要求给他们通了水、通了电。可是然后呢？他们一部分人居然联合起来，又把我告了。嗯 别动，慢慢放手，慢慢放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嘿、哎，来，这么拿着就没事。徐总，我按照你的要求，我都做到了。可是你呢？啊，你反悔了，你没走。 还让你的律师来找我太不上道了吧！你们这种人谈生意是不是都这么喜欢出尔反尔啊？这不是生意，我们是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我就是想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让他们好好过。办法有很多种，我不想选择最差的那一个。嗯，我倒是想听听你有什么办法。我觉得吧，你再多给他们点补偿金。 再想个更好的补偿方案。你想，他们好过了，他们就不会告你了。徐总，听说过《农夫与蛇》《东郭先生和狼》的故事吗？啊？我又不是大傻子。看来你这方面还是没想清楚。那你就在这儿好好想想。等你什么时候想明白了，咱们再聊。走。哎，什么意思？王总，你这要去哪儿？ 哎，你别想把我一个人撂这儿啊！